和富婆在一起的第三天下，富婆出差，我去酒吧放松，遇上另外一个富婆，喝完酒还给我钱。你把钱收回去吧。我给出的钱就没有收回去的习惯。哎，富婆，我操，什么情况？谁拍的照片？从图片的清晰度来看，应该是有手机拍摄的。现在市面上最好的手机变焦能力大概在25倍到30倍之间，人像时有效距离大概在2米到3米之间。结合图片清晰度和手机变焦能力来看，拍摄者应该距离能80到100米左右，也就是说，拍摄者大概在某栋大楼的30层左右。附近能拍摄到我的大楼一共有5栋，有30层往上的有3栋。根据图片判断，拍摄者应该是在我们西南方，也就是那栋大楼。图片发现到现在不超过2分钟，拍摄的人应该来不及走，现在去抓他。难道是通过镜子折射光线？和富婆在一起的第四天，好热啊，怎么还没到啊？你好，你是大小姐的男朋友吗？大小姐，钱朵吗？对的，没错，这就是我们的大小姐。那您就是驸马爷了，这边走。好。可是怎么还没到啊？这边就是我们大小姐的家了。啊？全部吗？哇，这么大。跟拍抖音一样哦。啊，是啊，是啊，这边都你一个人住啊？对啊，我爸妈常年在国外，我弟偶尔就回来一下。哇，这太浪费了。哇，野格，哇，江小白。过来喝点啊。啊！你这也太酸了吧，怎么不兑点雪碧啊？你要喝不惯的话，我让管家给你兑点雪碧吧，反正这瓶酒也才值10万块。啊，你说什么？你刚刚吐掉的那一口就值2000块。大小姐，午餐想吃什么呢？嗯，问他吧。我想吃肯德基。你听他的，以那家米其林餐厅的会不会牛排吧。好的，大小姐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饿啊，外卖怎么还没到啊？都说吃肯德基的啦。我问一下吧。大小姐，那家餐厅倒闭了。那你干嘛这么开心啊？我把厨师请来了。和富婆在一起的第五天。喂。不，你干嘛？我还是个豪华大闺男，你可不能。想什么呢？逛街去。看来百创惊喜。没有。今天坑你辆车了，你帮我挑一下吧。挑一下？我刚哪辆是你的？管家，哪辆车是我的？看来小姐的所有车灯都打开。哎，有钱人真奇怪，这么热人天天喜欢逛街。哎，兄弟，我操，这也太自由了吧！这个得花多少钱啊？怎么可能啊，这不是你家开的。这是我家开的。操，